我也希望你能早点开始新的生活。出来了。没有我啊。哎呀，真期待。为什么不告诉我？作为你女朋友，我最后一个才知道。你是打算到了国外再通知我？我对你来说到底算什么？你听我解释好不好？解释什么？你在乎的只有你自己。我好不容易争取到这个名额，万一出什么差……不用再说了。分手。哎，你别这样好不好？我只是出国留学，而且现在网络这么发达，我们可以随时联系的。你之前都没有找我商量，现在找我商量有什么用？你已经做出了你的决定，我也要做出我的决定。从今以后，你的人生与我无关。原来那个让你一直忘不掉的初恋，就是他呀。怎么，现在不甘心了？不是，那就是后悔了，觉得自己当时做错了，不该离开他。当初是我做出的选择，我没得后悔，也不能后悔。公办留学对我来说，是一次不能错过的机会。我很遗憾，但成年人就应该为自己做过的事而负责。以前犯过的错，现在想要怎么弥补？都无济于事。哎，老唐，你有把心里最真实的想法告诉他吗？没有吧？你与其在这儿伤心难过的，你不如把实话告诉他。你不说怎么知道没机会呢？如果是我，我觉得应该试一试，万一人姑娘心里还有你呢。你怎么来了？我想见你。你喝酒了？但我现在很清醒，我有话想对你说。好，说吧。喜哲，这么多年我一直欠你一句对不起。当年是我太急于求成了，我没有考虑到你的感受。我一到那边我就后悔了。我们的事情已经翻篇了。不，你听我说完。我去了那边之后，除了每天去上学，我就是在那个5个平方的群租房里面待着，一个朋友都没有。是这今天跟你的回忆，才支撑我到现在。
你知道我多希望可以回到以前吗？你知道我有多想挽回这一切吗？可是我到了那边之后，你删了我所有的联系方式，我只能给你发邮件。我想跟你说的话，我全部写在了里面，但你一封都没有回过。我没有回复，是因为没有回复的必要。不瞒你说，我也没有打开过。当年你为自己的前途考虑没有错，当然了，我当时的确很生气，但是我没有办法怪你。所以我们每个人都要为自己的决定负责任。已经过去这么多年了，我已经不在原地了，你难道还在吗？我挺庆幸的，庆幸你没有在原地。我这些年我除了后悔，我除了愧疚，我还一直在想，如果你还在原地的话，我一定尽我的全部来弥补你。但你现在已经重新开始了，我依然会祝福你。我现在已经和苏清扯在一起了，所以很抱歉。我也希望你能早点开始新的生活。放心吧，不过你一定要比我幸福。嗯，会的。时间不早了，我先回去了。好，你也早点回去。